对，现在呢就是接近了我们的珊瑚礁了啊，接近我们的珊瑚礁。对，现在我们这个船呢已经放在很近的，就接近于珊瑚礁的边上。对，有好多想拍照的客人呢，现在可以拍一些照片。对，不用担心我们的船有危险啊，这个船是没有危险的，因为这个船的船体呢是有特殊的材料去。造的啊，有特殊的软的，还有啥材料制成的。对，今天我们的热带鱼呢，是我们宫古岛的特产的热带鱼哈。大斑鱼、大鲤鱼有各种的，小斑鱼、小黄鱼。对，我们现在拍到的，现在就是我们宫古岛特产的啊，有大斑。